是未来很多台铁的营运管理的会议里面，你要让工会的成员参加，而不是台铁局自己说了算。台铁员工五一劳动节不加班，走上街头呼吁台铁公司化要安全改革。交通部长汪国材四号出席立法院交通委员会，表示双方会持续协商。昨天我们台铁局长也跟他们做了一些讨论，我还是期待回到一个理性的一个沟通啊。我们从头到尾的目标就是一致，安全为首要。后续里面，你如果要改公司化，我们绝对不反对。针对台铁公司化条例草案，周四将再次协商。台铁局期望能在五月下旬和工会达成共识。若双方协商未果，包含端午节、中秋节、双十国庆和十一月的县市长选举日，台铁工会都将发起休假不加班，整个下半年恐怕都会受到影响，造成搭乘的不方便吧？对，因为通车的时间会变得拉长。但是我觉得知道他们就是不加班的原因的话，是可以体谅的啊。如果提早知道自己有需要搭车的需求的话，就是提早买票去选择其他的交通方式。五一不加班，当天全台仅行驶18班区间车，只有11名司机员出勤开车。现在内部更流出台铁局针对5月1号有出勤的人，计工计加奖。一整张表格列满满，属于有功人员提报表扬单，不止驾驶员，还有客服中心人员，甚至到处长、副处长等主管阶级，让罢工员工痛批平时春节疏运都没计工，质疑这样试图分化员工，恐怕造成反效果。端午、中秋选举日不加班行动会不会扩大，影响民众返乡出游需求？三立新闻余德雄、汪春玉台报道。